应该可以吧？反正早死晚死都要死。可以。OK 啦。OK， 好。各位嘉宾，大家午安。午安。我是佩川儿创新研发有限公司的执行总裁赵淑华。我们公司呢，目前呢创立了一个就是新的学院，就是超时代动能学院。我们公司的宗旨是要创造成功与幸福的无限可能。现在我要介绍一下我们公司。我们公司呢，主要是以财富管理为起步，以创造财富为我们的过程。那最终我们想要走到的就是创造成功与幸福的无限可能。好，这是我们公司一直想要做的一个宗旨。从财富管理的角度来看，大家都以为财富管理是管理钱，其实，财富管理管的不只是钱。我想，创造财富管理这件事情，到底是用什么样的角度去建立一个所谓的创造财富的管理？我想，如果今天大家都很有钱，可是却不幸福，我想它不是一个成功的人生。如果你觉得自我感觉良好，觉得很幸福，但没有钱，那好像也不错。但是我们想回到真实的生活面，财富是我们必备的一个基础。我们从一个角度来看，一个家庭，包括我们出生，包括我们的孩子出生，他一出生开始就做什么？学习。学习成长，好，那在这个过程当中，我们培育他们，是不是要花很长的时间，好，让他们学习到最后，他们从学校毕业到社会，最终的目的其实还是要能够糊口，那是基础。我们可能从很低的薪水，可是只有糊口可以吗？是不行的。每一个人他最大的梦想都是想要创造财富，所以呢，我们要做的不只是财富管理，而是如何创造财富，创造美好的未来。那从家庭到国家，我想大家都知道，教育是国家的根本。但是，我想教育不只是一个国家的根本，整个世界的文化、世界的进步也跟着教育有关。如果你的国家也许因为教育变得很强大，可是你周围的邻国，他们的教育水准是很差的，水平是很低的。也许你会觉得你是一个强国，可是你会发现，其实当你跟别人不一样的时候，你也许觉得自己是很富有。当别人都不富有的时候，并不是真的富有。真正的富有是全世界，我们都可以一起成长进步。所以呢，我为什么会去香港挂牌？我希望把台湾的一个新的教育事业，能够从台湾推到中国大陆，建立华人的品牌，再从华人建立新的品牌到全世界。那我们到底从事的是什么样的教育呢？第一个，我想跟大家分享的一个观念是，我们要的不只是改变，而是我们要改变什么，才能够创造美好的幸福未来。好，那我们公司研发了10年，但是我们公司是一个非常新创的公司。我们研发了10年，拿到美国专利，拿到台湾专利，我们才设立这家公司。我们并不想像过去一样，只是如果今天你教财富管理，如果你今天教格局发展，如果你今天去咨询生涯规划，你只是从课程，只是讲道理。好，现在的人要寻求的一个不同的学习方式。所以呢，我们研发了10年，我们做了几个步骤。第一个步骤，第一个是建立人际关系的学习，从观察他人检视自己，好，重新了解自我之后，来发展个人的优势。所以我们认为每一个人都是独一无二的，每一个人都应该具备自信，每一个人都应该创造他的成功与幸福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探索每一个人都可以去发展他个人专有的成功经验元素。
来建立他的自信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第一个阶段，我们是透过体验加课程。好，当你体验，你觉得人生其实是需要改变的。当你真的觉得这是必要的时候，你再去学习课程，或者透过课程之后，你觉得有些理论如果没有落实的话，其实它就是一个空的。所以我们又会回到体验，最终我们会落实在我们的生活当中。那这些体验呢，是自己跟人际之间的一个互动，所以我们从桌游的教育，好，桌游带起，让各位来体验什么是人生的生活概念，什么是人生的生活态度。好，那透过现金流量，好，那就是投资损益，好，资产就是资产的就是配置，好，我们重新去看检视我们的财富之后，重新了解自己如何发展自我的格局，重新去建立新的自我。那第二个阶段呢，我们会走向一个叫做精准的财富管理，也就是科技，好，透过科技的财务管理，帮你去做所有生活财务的落实，好，以及追踪，然后达到你的就是整个计划的实现。好，所以我们第二个阶段会走到所谓的科技的部分。但是我们想到一个生活态度，一个知识的观念，它不是只有说人际的关系，或者是只有科技，它其实是可以跟所有的人去共享分享。所以我们最后的会走到电视节目，让好的生活态度、正向的能量，以及应有的知识，我们应该学习的知识，能够从欢笑中，从综艺节目的欢笑中，从互动中，让每一个人去参与，然后落实它，让它这个就是潜移默化到我们的生活，让我们认知之后去改变我们的生活形态，改变我们的生活态度，进而就会改变我们的财富。好，这是我们公司一直想要做的事。所以呢，我们希望可以先从建立台湾好的品牌，到建立华人的品牌，到建立世界的品牌。那为什么会想要说要建立这个品牌这么重要呢？我想分享一个故事，就是为他人点灯，这是我小时候的故事。我想大家都知道，就是在早期的时候，台湾是非常贫困的，大家都没有钱。好，甚至吃什么用什么，好，都是非常的艰辛。那我的父亲呢，他是一个军人，军人来台湾，其实他根本没有什么样的收入，而且他要养3个小孩。我们家住在一个几乎是别人家的，就是剩下的房子的走廊后面，有没有？等于是说，那个就是你要拐弯拐进去，就是一个很小的小道。好，那个可能那个小道就像有点像摸乳巷一样，你就是要一个人走过去，有没有？可能都还觉得可能有点挤。这么小的巷子呢，那知道在早期的时候，我们的卫生设备也不是很好。你知道那个厕所脏到有没有？没有人敢去。那个蟑螂哈，就是随时都在飞。好，那个苍蝇哦，大的哈，这样大的像什么？像小强一样大。哦，你知道那个土蟑螂这样飞，如果你蹲在上面有没有？可以直接看到那个下面，可以那个熏到你根本没有办法呼吸。这样的公共的卫生间，请问大家敢去上吗？可能不敢。可是当时的环境，就是再脏，你还是要去上，因为那个时候只有公厕，每一个家庭是没有自己的厕所。可是如果今天晚上12点，你睡了一半，你想要上厕所，要不要？这个整个都很暗，因为早期的电费是很贵的。好，所以呢，大家都常常3更半夜就是就拿个手电筒有没有？好，摸着去上厕所。我小时候呢，因为不敢上厕所，所以我可以1个礼拜不上厕所，便秘，因为我很怕那个厕所的恐怖。那我的父亲呢，他有一天呢，他就在那个就是最黑暗的地方，他点了一个灯。我就问我爸爸说：“爸，为什么我们要在这边点灯？”我爸爸说：“其实，因为这边实在太黑了。那有时候有不良的少年会，就是因为很黑，他会在那边吸毒什么的。可是如果这边点亮了灯，很多那不良少年他就不会来这边吸毒。好，那上厕所的人他也可以很安心的去上厕所。
好，不会中间碰到什么样的意外或者是跌倒啊什么。我就觉得说，哎，我不知道我父亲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。我们家其实是非常贫穷的。那有一天呢，有一个就好像那个时候类似市公所的人来找我父亲，我就跟我爸爸讲说，哎，有人来找你。结果我那小时候很喜欢问，我问爸爸，那个人是谁啊？为什么要来找你？他说，因为我们在那边点灯，好。可是我们大概就是只有在比12点，就可能是很晚的时间才能点灯。大家觉得这是一个善举，所以呢，他们说是不是可以借由我们家的灯，从比如说天黑之后就开始点灯，但是这个要有费用。好，那我父亲他觉得说没有关系，其实我们就是要为大家点灯，让大家路可以走得更好。那我觉得教育也是一样，如果我们可以用这样的一个理念，让大家的路走得更好，能够走向创造成功与幸福美好的未来，这就是我们公司的一个志业。谢谢各位。